好，欢迎你们来到可乐姐姐玩游戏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向日葵。今天要继续去图书馆整理一下书籍。梦想大街，图书馆。哟，桌子上乱糟糟的，分类收拾一下吧。快把垃圾扔到垃圾桶里，这些图书都放在一个小筐里，桌面清理干净啦。帮助桌子清理干净，这里还有一张桌子，书本都归类放好。把书本摆到对应的书架上，每一个书本它都有一个自己的标记。接下来只要把书本按照类别分好就可以啦，摆在它们正确的书架上。层书架是按照颜色划分的，第一层是紫色，第二层是红色，最后一层是蓝色。书架变整齐了，这本书脏了，我们帮它清理干净吧。先把书上的污渍清理一下。哇，发霉的地方变干净了。用橡皮擦把蜡笔痕擦掉吧。橡皮可以清除蜡笔痕。翻到下面这一页，书本又变干净了，宝宝们真棒。哇哦，书本又变回原来的样子了。把卷起的书边切掉吧，这个书边卷了起来，将杂乱的地方切掉，这样就整齐多啦。好啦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今天书籍的整理就到这里啦。大家如果喜欢跟向日葵一起去玩更多有趣的小游戏，可以关注我们的栏目可乐姐姐哦。